埃隆·马斯克，从他的早年生活来看，就可以看出他有一种不可思议的好奇心和求知欲。以下是一个描述他儿时对学习的投入和热情的故事。马斯克在南非的比勒陀利亚度过了他的童年，他是5个孩子中的一个，很早就表现出对科学和技术的浓厚兴趣。他的父母记得，他年纪小的时候就对电动车和太空火箭等玩具有着难以忘怀的热情。艾隆还小的时候，他的母亲发现他一天到晚都在阅读，他能消化掉大量的信息。他的阅读范围包括一切从科幻小说到百科全书。他母亲记得有一次，他进入他的房间，发现他正在阅读《编程基础》这样的书。他只有9岁，他似乎被这种知识的无限可能性吸引住了。当他12岁的时候，马斯克使用自学的计算机编程知识，开发出了他的第一个软件，一款名为 Blaster 的太空主题视频游戏。这款游戏他甚至成功的出售，赚取了$500。这个故事显示了他不仅满足于吸收知识，而且还能应用他学到的东西，解决实际的问题，创造有价值的产品。这就是马斯克的小时候对学习的热情和投入。这些早年的经历也许预示了他未来的成功，因为他把这种对知识的热爱和对解决难题的热情带入了他的商业生涯，特别是在特斯拉和 SpaceX 等公司中。